还是有东西顶着了。这卡住了，挡住它了。下面有东西顶着了，下不去是吧？对，有一根还没画完呢。你让把这个动一下。你去掉吧，先去掉吧，先去掉啊，最起码能看出来机器在加热。咱不应该把那个钢锅放了。没事。开始。开始了，你看啊。这速度快才会有这种烟花哈。不是这种金属的，它就在铁都有这种。炼钢上都有这样，铜就没有，铝也没有。所以说炼钢上都带面罩啊什么的这些东西。嗯。跑出来。哇，下了，你看。哇，一下子下去了。开始出来了。而且这速度。这行业内一看就知道这是烧的铁，烧的钢。只有铁了才会有往外。就是客户他能看懂的，能看明白。用这个火芯儿，铜和铝是不会碰的。嗯。